蜕变，绽放，风华再现。台北圆山联谊会与您共享人生快意时刻，欢迎您来到台北圆山联谊会。台北圆山联谊会隶属于圆山饭店，早期为敦睦邦交、促进国际与企业交流而成立。回顾过去最初的宗旨，如今依然持续在努力。而面对崭新的未来，我们重新规划与整建。现在，台北圆山联谊会已成为个人健康与亲子交流的最佳去处。比起过往，不只提升了设备的品质，更增添了关怀与温馨，让您在古意盎然中享受现代化设施与顶级服务带来的尊崇礼遇。台北圆山联谊会依山傍水，拥有得天独厚的自然美景。您可以抛开城市的喧嚣，与基隆河畔相约于午茶时光，让身心灵获得完全的洗涤与释放。当窗外自然的阳光洒进联谊会用餐区，这样迷人的情境让人想要有一杯咖啡在手。香醇的芬芳配上一本好书，或者挥汗运动后片刻的沉淀与宁静，在轻柔的音乐声中，悠闲自在的情调已经不言而喻。新改装的复合式餐厅，以西式自助餐自在轻松随性的方式用餐，并提供西式烧烤、 BBQ、 商业午餐等精致美食，最适合和府前来共享。而情调优雅的英式酒吧气氛轻松愉快，您可以点一杯鸡尾酒，静静享受片刻独酌的乐趣，也能与三五好友开怀畅饮各国佳酿，在微醺快意的陶然气氛中留下难忘的回忆。在网球场，您可以与家人或者球友尽享畅快挥拍流汗的运动快感。联谊会的网球场过去就是台北爱好网球人士最喜欢的专业场地，全新整修后的球场各种服务与设施都更上层楼，给予您最舒适的运动空间与享受。干净卫生的高水准专业游泳池，让您可以尽情伸展肢体游上几个来回。您会发现，在圆山联谊会的游泳池游泳，竟带着一种洗尽全身疲惫的魔力。联谊会游泳池不仅有高标准水质检测，同时也有救生器材与人员等完备服务，而池畔舒适的木质座椅更让您与亲友能在此共享欢乐时光。放下平日的繁忙与奔波，联谊会邀请您前来我们的健身房，给自己的健康一份最好的礼物。健身房的伸展暖身区、心肺有氧区、腹部燃脂区、连线竞赛区、重量训练区、三温暖各式的蒸汽房、冷疗室、烤箱、冷热气泡水池，还有牛奶浴，任您选择。在畅快的运动之后，享受全身的 SPA， 让您恢复飞扬神采。细心规划的更衣空间，更让您在极佳的隐秘性中，享受另一种不同的尊崇呵护。一楼设备，桌球、撞球台、韵律教室、电脑游乐及多功能休闲区。多功能休闲区可举办唱歌班、插花班，或者您需要一个与书香共处的个人空间，坐在休闲交易厅一楼的多功能休闲区阅览书报杂志也是不错的选择哦。二楼宴会厅，
川洋料理宴席25桌的场地是您公司尾牙、喜宴、寿宴、谢师宴各式宴会的好场所。台北圆山联谊会于2010年投资上亿元提升馆内各项品质，您可以徜徉在深富历史意涵的优美环境，同时享受最先进的设备与最尊贵的服务。品质的提升之外，还有接二连三的优惠活动持续推陈出新，一人入会全家享用，一处入会台北高雄两地多处使用，圆山饭店餐饮9折，住房6折，会员独享优惠，让您用最划算的价格享有极致尊荣。对于追求完美，我们持续努力，因为满足您的期待是我们不变的最大动力。台北圆山联谊会，尊崇礼遇，让您宾至如归。